大家好，这里是电子技术实验。这是两块完全相同的一种矿机电源。我们看一下它的参数是12伏输出的，这个单块的输出电流就高达了150安。今天我把这两块电源呢，改成一个24伏输出的，电流当然也是150安的。我们看一看如何把两块12伏的电源通过串联的方法来做成一个24伏输出的大电流的大功率的电源。一般这种改造我们尽量使用这个型号完全相同的两块或者是多块。好，方法很简单，我们首先把外壳取下来，然后通过它的输出端来进行串联。串联的方法大家都知道，就是正极接负极，剩下的一个负极和正极就是串联以后的总正极和总负极。好，下面我们把外壳取下来看一看内部需要处理的地方。好，这个电源的外壳已经取下来了。首先把这个输出的这些接线呢，取下来，因为我们需要对这两个电源串联，这些线的连接不是太方便，这种软线先取下来。好，这些线可以不用啊。我们在串联之前必须要测量一下这个外壳与输出的两极之间是否都通。如果都通的话，这个时候我们是不能直接串联的，不然的话，一旦碰外壳就会出现短路。所以我们首先测量一下外壳与4个电极之间都不都通，这个也不都通，那这个时候就可以进行串联。因为这个电源在之前维修的时候，我发现其中的 D 与这个螺丝之间呢有一个零偶的电阻串联连接的。我把这个电阻取下来了，取下来之后，那这个时候这个外壳只与螺丝相同，而与电极就不再相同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进行串联。今天只是做一个串联的测试我们看清这两个是正极，这两个是正极，这两个是负极，两个是负极，两个正极是接在一起的。你看这是正极接在一起的，你看这是正极，它连在一起了。这两个是负极，也是接在一起的。那么使用的时候，我们只用把这个电源的正极与这个电源的负极相连，那么这个电源的负极就是串联的总负极，那这个电源的正极就是串联的总正极。好，下面呢我们进行电路连接，这个非常简单。好，两个电源呢我都接入了实电，我把这个电源的正极接在了这个电源的负极上。这个时候这两个电源呢相当于串联关系，那这个时候这个电源的负极就是串联的总负，那这个电源的正极就串联的总正。下面我们通电来看一下串联以后这个输出的电压，看是不是两个12伏的相加。这个电源的输出电压是12.6伏，所以相加之后应该是25伏多一点。好，下面我们上电来进行个测试。开机，这是等电量；这开机，这是等电量。这两个电源现在都处于工作状态。我们测量一下这时候串联的总电压，这是总负，这是总正。你看，现在的输出电压是25.29伏，电压非常稳定。那么单个电压是12.663伏，这个是12.67伏，所以串联之后的总电压是25.3伏。那今天只是做一个测试，利用两个电源串联就可以获得一个电压更高的电源了。那么能否进行一个带负带测试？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测试，因为这个串联的线也比较简易，它承载的电流不大，所以我们只能做一个简单的测试。我用一段电路丝来测试一下，看一看电路丝的发热情况。看电路丝已经发红了说明这个串联的电源带负载还是正常的你看电路丝已经发红，带负载是没有问题的。好，今天呢我们讲了利用两个12伏的电源通过串联就可以获得一个24伏的电源的一个方法。这个电源随后装入一个极壳，就可以做成一个15伏输出150安培的大功率电源，它的总功率可以达到3600瓦好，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